它不是火球，它是树苗。哦，它由绿色变红色要一年的时间，每年九到十二月采收一次。所以我说它是天然的，现在可以接受。我会接受，而且我感觉很酷的。对，好，下一张。其实呢，在座的各位来宾哈，在吃饭的过程当中，其实呢，此时此刻在越南培育当地，他们每一个人在吃路边果的同时，他们不是透过一般的，他们只是透过我们日常生活中饮食当中照三餐的来吃。那你可以看得到左手边那什么东西？是糯米吗？对，他们就是拌在米饭。然后右边的上面鸡鸭鱼肉。鸡鸭鱼肉都是这样吃哦，然后呢，这年轻就吃这种东西。对，其实以后节目我要用这个，好不好？你很聪明，你是告诉大家说你单身是吗？哦，对，赶快登录一下。其实呢，跟各位在座来宾报告一下，其实呢，他们这个红红的东西，你知道是什么东西？为什么会红红的？是里面的东西吧？不是，其实呢，它里面有非常丰富的茄红素，所以它是红红的。哦，了解。像是番茄一样，这样子，生吃番茄。欸，其实呢，生吃番茄也可以啦，但是呢，效果呢可能会比较比煮出来的番茄。哦，对，因为现在就是健康的资讯都在讲说，就是要煮过番茄才会有把这样子的营养成分煮出来。没有错，好吃。那其实呢，这个就是我们常讲的，跟路边果有十个主要的营养素。那这十个主要营养素，因为时间的关系哈，我主要讲几个重点就好。因为你知道女人一辈子都缺什么吗？缺什么？不是缺钱，缺爱美啊。缺爱美是吧？女人一辈子都缺钙跟缺铁，你同意吗？我同意，我同意。为什么你知道吗？因为缺钙的人晚上很难睡得着，缺铁的女生会怎么样？皮肤气色怎么样？对，就会不是很好，就没那么好。对对对。OK， 还有一个东西我一定要讲一下，从小到大，你知道你哪个器官最累？最累啊！它不能休息，你的眼睛可以休息，心脏。哎，怎么那么聪明？来宾给们，请为掌声鼓励一下吧。对。哎，对。其实呢，就是心脏。那我们的木片果呢，有非常好的天然的活性炭。哦，所以它是促进心肌细胞的一个活性的主要来源吗？是在你的保养品里面，好像有加入活性炭的东西的，它是真的感化的那种，真的比较高感化的。对对 对，这是我们基本款。哇，好酷啊！这是我们基本款。还没有讲完。其实呢，我要讲的就是大家刚刚有主持人有讲的，在座最关心眼睛的问题。那左半边呢，大家可以看得到玉米黄素跟叶黄素，对不对？是啊。那我先简单讲一下，刚刚我们讲过，它是天然的水果，是它没办法人工合成，水果没办法人工合成，所以它是天然的。好，那我们叶黄素跟玉米黄素也是天然的。是。啊，那老师，我刚刚说有些摄取一些玉米黄素或者叶黄素来的，那它这样子有什么差别？来下一张。这一张呢，其实跟各位报告一下，我们在我们在座的来宾，可能你有小朋友啊，或者是会玩手机，在玩三 C 的东西，你也会叫你小朋友吃叶黄素。要跟各位报告一下，其实叶黄素比较常吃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是不是听说手脚跟那个脚底会变黄吗？对，其实正确的来讲，就是它就像木瓜跟红萝卜。吃这种东西的话，就会觉得皮肤很光滑。对，其实那个不能这样散散。这样子看，那个嫁掉了都变黄脸婆，是这样的年代吗？常常在吃这些。如果今天吃那个红萝卜跟木瓜变黄脸婆，真的是。OK， 好，来看一下右半边哈，叶黄素主要是干嘛？新人知道吗？叶黄素是什么？其实叶黄素主要是在视网膜底片的外膜。它没办法分辨颜色，它只感受你的爱。是，可是很多人都不知道，就是单纯吃叶黄素。那你在中间谁负责，你知道吗？中间，我们外围视网膜是叶黄素在负责，那中间谁负责？是叶黄素。对，你要聪明。那有叶黄素，叶黄素有不太懂。对啊，我们也不懂。但我跟各位报告，其实大家有没有听过枸杞？有，有对，有。枸杞里面最主要成分就是左半边的玉米黄素。哦，对，连关在里面都是枸杞。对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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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对
右半边的叶黄素它是短 A 的，所以它是黄的 B。左半边的玉米黄酸短彩色的，对，所以希瑞你想要彩色的世界黄。我要彩色世界的，所以我觉得两个都很重要。两个都很重要，对对对，非常好，观念非常好。来下一张。我们都知道枸杞有非常好的玉米黄素，对不对？希瑞，你可以告诉我枸杞里面的贝塔胡萝卜素多少？枸杞是975，9750。9750。对。那我们目标果呢？83900。几倍？将近快十倍，对不对？对对对对对。贝塔胡萝卜素就是那些夜盲症啊、眼睛不好的啊、容易流眼泪啊、干眼的，是不是这个样子？我们这个资讯是从哪里来？这个其实我们是2011到2012年在做葡萄的样子，就是健康的在找葡萄。他们其实他们大陆现在其实都在封路边，他们从2012年到今年第三年，对对对。那这一张其实主要就告诉我们，路边果它不是只有不眼睛，它对我们身体的六个系统都有帮助。其实你最需要的，就是最好的系统就有帮助。生殖系统，要顾好这个预防的啊。对啊，生殖系统。对对对。还有男生可能会比较偏泌尿系统。对，泌尿道系统。泌尿系统。其实我们之前有一个非常有名的那个苏杰，苏杰泌尿科的那个医生，他们都会推荐给他们病人做那个术后的恢复术，就是用泌尿。哦。对对。然后还有。我们已过的一些朋友，在内地的朋友，他们那个霾害非常严重，他们就是吃木棉果，知道为什么吗？不是，因为呢霾害呢28分之1头发大小，对，口罩挡不住，是，透过木棉果的血液循环、免疫跟消耗代谢这三个叫做黄金金三角。没事，那我们还是有办法透过血液循环这样东西代谢出来。把你28公斤的头发大小马上排出体外。好，下一个。为什么那么厉害呢？我必须要再讲一下德国的技术，因为我们大家都知道，其实各位刚刚吃了我们大鱼大肉过后，会不会发现你们的肚子越来越沉了？然后呢，再配上我们的果汁跟红酒，是不是都越来越饱？对。那其实呢，我们木棉果有特色。它里面有两个酵素，是刚刚我看到有吗？对，就是酵素，对，辅酵素，没有错。其实第一个是消化酵素，第二个是代谢酵素。那酵素要提高它的活性，就透过德国的技术。是，那你知道它能够提高到几倍吗？不知道，上面有写20到50倍。哦，第四项20到50倍。哎，对对对。然后呢，来下一张。因为你有可能一天吃70颗番茄，不可能，不太可能。对啊，你有可能一天吃33颗的柳丁，吃到吐了吧？你有可能一天喝3杯的枸杞，这个勉勉强强还是可以的，勉强啊，勉强，对啊，勉强啊。但是好像比较人性来讲比较难做，对吧？因为也不是很好取得，就是说等去外面这样不方便，对啊，对啊，对啊。对啊对啊，你有可能一天啃15根胡萝卜？不可能，因为我不是小白兔。不可能，小白兔。其实透过我们德国技术呢，你都不用那么麻烦。你只要一颗小小的果油，这里全部都有。哇，不，棒棒棒！棒，不要。来下一张。其实呢，我们的日本呢，五年制药呢，也把我们木棉果列为药物植物。是。所以呢，来下一张。这个呢是我们为了让消费者放心，家乐公司非常的用心，因为我们这次义卖呢，我们希望能够提供给大家是安心放心的东西。虽然通过德国技术，但是我们还是要送到欧盟最高的检验公司德国的杜拜检验。这里花多少钱？几位？60万。哇，60万！真的，我花了60万的检验费，各位来宾给我们掌声好不好？我花了60万的检验费，来去做一个食品的把关。是，好，下一张。所以呢，我们能够得到王金平院长的肯定，得到消费者食品金牌奖，然后也得到美国、德国的捷克卫生部的认可。下一张。
然后这个是我们左半边，这个是我们的北台湾最大的科诊所诺贝尔科技馆，还有我们的奥运国家三班的教练，都是我们那边的安全。记得，你如果射箭的话，不管是你爱着丘比特还是什么，射不准。对啊，那就真的需要一个很好的球员，他到对的时候，走，来下一场。好，所以我们现在呢，在北台湾最大的一个诊所诺贝尔科技馆，也是我们的院长也是提供木棉果的，加热木棉果来给我们术后病人做恢复使用。哦，难怪我带我妈去看眼睛的时候有看到这个。对，我们是看中医吗？哎，对，哇，是他们的供应商，连这么有权威人都认同。正确，我们已经有60位眼科医生认同我们的产品对于我们病人的帮助。对。好，下一张。这个就是我们的那个医生他的记录。这个就是我们的视力仪，十颗要卖300块。今天这个我要买什么？对，来，我给你看一下这个。吉美，这个你会发现跟医生的表跟之前的那些不太一样的，多很多，对不对？你会发现多了什么东西？我有看到脂肪酸，然后还有亮元素加谷胱甘肽，每来针好像都有这个成分。他们从澳门就要打的，每来针都有。所以，如果你澳门标准，他们都在澳门血压高标，我感觉。对，一看就是血压高。来台湾真的，但是他们很多年，他今天就爱心中医，慢慢酵素、维生素 C、这些东西其实木棉果里面都有。是。然后呢，透过我们这个水果，其实涵盖这些东西。那如果你单独的去买的话，要花多少钱？六万块钱。全部加起来吗？对，全部加起来。也要100块吧？对。对啊。如果有打折哈，大概是9000，是外面最便宜的部分。如果没有打折的话，要10000，你才能够买齐全右手边这些东西。真的，他吃了那么多，真的也很累。保护自己一个就好了。然后他们爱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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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爱
这又是什么东西啊？西乐，我跟你讲哦，因为呢，在座的你会发现有很多人出门的时候呢，在一早起来的时候都会来点咖啡。对啊，现在都很厉害，都喝咖啡，都喝咖啡。对，那这个呢，就是我们希望呢，我们把咖啡果跟我们咖啡做结合，是让大家喝咖啡也可以顾到眼睛的，好不好？好啊，全世界第一杯能够顾眼睛的咖啡，今天我们要送。哇哦，真的，真的，我们要送，送这么大。这个你知道里面绿挂是有几包的吗？是，我看到看到了是吧？十六还是十八？对对对，这个是挂了，是绿挂七的。哦，有一杯下一个，值得啦，这样子有加那杯我们。今天哦，如果各位来宾如果想要体验，或者是你还没买过，你想要体验看看，好，各位，我今天家乐公司为了配合中华生态的公益协会，我们只要你愿意哦，来跟我们共襄盛举，爱心体验组一罐，我们就送我们的咖啡一盒蛋，好不好？好。对，三千六加七百。对，没有错。再便宜一点啊，对啊，再便宜一点。母亲节快到了，你也七百不到还要便宜的。对啊，我觉得各位还要想要再便宜一点吗？要，来来来，掌声一下吧。还想要再便宜一点，掌声一下吧。哦，还想要再便宜一点，掌声一下。来，下一张。这样子啦，齐伟，我今天在加码，这样好不好？你这个很好吃的，这个真的很好吃。你这不是一般的凤梨酥呢？订都订这个，这不是一般的凤梨酥。这个凤梨酥是凤梨酥，我是吃过，很好吃啊，非常香的。你什么时候吃过？你什么时候吃过？我这个也蛮有吃过。哦，你是说去年那个中秋节的？哎，对对对对。哦，去年中秋节这你订了几盒？我们家订。你家订五？对啊。你们家才订五盒？对啊。欸、我们家订二十盒，你家来订几盒？我下次再改进吧。这个呢，是我们严选四家凤梨。今天在座的各位，如果你们觉得我们刚刚咖啡还不够的话，我们今天再多加码送凤梨酥。这个凤梨酥不是一般的凤梨酥，它叫果皇酥。懂不懂？是有加木鳖果。哎，正确。哇，不觉得奇怪？为什么都加木鳖果？真的好，来下一张。因为呢，果皇咖啡加凤梨酥叫什么？绝配。绝配，各位，果皇酥加咖啡叫绝配啦。今天我用送给大家吧。啊，好好好。好，给我们掌声一下吧。我们今天要送的。所以呢，下一张。哇，这么多。如果呢，你们觉得七折还不够的话，各位。我们今天呢，木鳖果三瓶，原价要多少钱？3600×3要10800。10800。对，没错。那10800，我若不送其他东西，我算你9300，够不够？也很 OK 啊。也 OK 的。对啊。但是今天不止这样子哦。老师，这样可以吃多久啊？这个可以吃多久是不是？满载而归。那可以吃多久问题呢？我们留下一段我们义卖的时间，这样好不好？好啊，好啊。好，那我们那个把主持棒呢交给我们的那个理事长。OK， 好，谢谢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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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，谢谢的这位观众啊，这个聚的美女们。我们是中华人民共和国的一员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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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都是同高清的，这个全部都清了，我们的幕后运作人员，也不知道还买不到。这个没有泡泡的，他们问一个助理，是不是看不到？哦，这位女的，哦，先过来你啊。议员，你家小弟还讲的外号叫年鼠板，你叫我们怎么当的？对不对？好不好？好，我们请议员来帮我们加冕几句话，谢谢。还有在座的所有长官、官兵、所有好朋友们，还有我们中义工会圣九舅妈，啊，还有在座的好朋友们，大家晚安，大家好。啊，我是台北市议员徐世勋，啊，是松山市议区的议员，今天很高兴能够来到这里啊，和我们大家共聚一堂。我想在一直以来哦，这个我们在做这个社会公益啊，对我们的爱真爱的协会永远不落人后。那世勋呢，从学生时代就开始在地下台。那出了社会以后，就开始做这个服务独居老人的工作。那到企业担任这个民意代表，哦，担任台北市议员，也是一直不断的来推动我们社会福利制度。所以希望呢，在未来的日子里，能够和大家一起努力啊，把我们的这个社会公益，所有的想要为人民付出的这份心，能够传达到我们全台湾每一个角落。那在这边呢，也很感谢大家一直以来哦，大家共同的努力，让我们台湾能够不断进步。那最后呢，在这边除了祝福我们今天整个活动圆满成功之外呢，也祝福在座的所有好朋友们，大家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，阖家平安，心想事成。谢谢大家，谢谢。谢谢谢谢刚才议员啊，议员好，都我来情意相挺的啊，先背起头啦啊，背起头啦，举头一下啦，那个先生，母亲节快到了，哎，我们有两个妈妈，或者要在这边也这个祝福在座的所有妈妈们啊，大家这个母亲节快乐。我今天啊，这个参加很多母亲节活动，我就跟大家说，我说在18年前啊，我的母亲得了癌症，那时候呢，为了要照顾她，我几乎还是学生啊，我每天回家煮三餐给妈妈吃，煮了好几年啊。那在这过程当中，我深刻感受到有妈妈真的很好啊。那我觉得妈妈是我们这个最重要的靠山，所以这个妈妈在我们的照顾之下啊，这慢慢慢慢健康。她今年75岁，身体健康状况良好。那也希望啊，能够把这样的经验分享给各位。谢谢大家，谢谢。你刚一语提问了吗？还没。我们谢谢你们徐世勋徐议员，那议员要买一套，要买一套，所以我们请他对敲个爱心钟，爱心不落人后，我们由徐议员来给我们敲爱心钟，好不好？好来，婆下过来点啊，有机会来敲钟啊。哎，敲钟的同时呢，我们请张理事长呢，他会帮我们做讲吉祥话啊，我们的哎呦，来理事长来。